大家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。那电视机啊，几乎是每个家庭必备的一个家电用品。不论是你吃饭配电视、追剧娱乐，都离不开电视，可见电视的一个重要性。那市面上呢，电视品牌众多，型号、功能、价格也参差不齐。能够做到由面板开发、产品设计到产品一整个一条龙，完全自行设计制造完成的电视品牌，其实老实讲，全球并没有几家。大部分呢都是找厂商代工或贴牌而已。而今天我们要为大家介绍这台日系品牌 Sharp 的 Enjoy TV 显示器，就是由研发生产都是采用日本夏普自家的高规格技术，是由郭董的鸿海集团领军的夏普所推出的 4T C65 CJET 65寸 Enjoy TV 显示器。夏普显示器呢在日本相当的受欢迎，旗下电视从2005年到2020年连续16年啊。都是日本的销售冠军，可见的夏普在日本多么受欢迎。究竟这台 Enjoy TV 显示器有哪些厉害的地方？接下来带大家来瞧瞧。首先呢，看到夏普这台65寸显示器呢，它相当的大，一般人啊家里不一定有这种空间可以放这么大的一个电视，所以如果你要买这种大萤幕的那个显示器的话，记得要先测量一下你家中的空间哦，像电视柜啊、像墙壁啊，到底放不放得下，并且呢，请运送电视的师傅呢帮你做安装，这样也会省力很多。在你购买电视的时候呢，通常也会送基本安装，所以这一点你不用太担心。但是如果说你还要再壁挂施工的话，可能就要先问一下客服人员，可能要加多少钱。在耐用性方面呢，夏普的产品均通过日本严格7大品质检验，只要不是意外人为损坏的话，其实相当的耐用。接下来我们看到 4T C65 的尺寸哦，它的宽是144.7公分，高83.6公分，那含脚架的一个深度呢为28.3公分。重量啊只有19公斤，除了脚架以外呢，它也支援壁挂架，宽度是20×20。如果说啊你家里没有电视墙，空间比较小，或者是说有养猫的话，个人是强烈建议大家一定要用壁挂的方式，因为我看太多这种电视被猫推倒的惨剧啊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画面的部分。那在你第一次开机的时候呢，可能会遇到系统更新。那 C65 类件呢是正版的 Enjoy TV 系统。可让系统跟应用随时保持在最新的状态。它的一个连接埠呢也相当的齐全，它有3组 HDMI 的一个连接埠，那有一组 USB 的连接埠，一个 3.5mm 的音源孔、AV 端子、RJ45 网路孔等等。那在它的机身的右后方呢，它有一个实体按键，可以控制音量、选台、开关等功能。在规格部分 ，4T C65 搭载 Enjoy 9.0 系统，只要打开电源进入主画面，就可以看到许多方便的一个 Enjoy 应用。那夏普出厂的时候也内建了几款基本应用，像我们常看的 Netflix 啊、YouTube 啊、LITV 等等都有，在主页面跟所有应用程式里面都可以找到。如果你要使用爱奇艺、动漫风等其他视听应用的话，你也可以直接进入它的 Google Play 4级去下载你想要应用的程式，或者是使用 APK 插入 USB 随身点，再自行安装到电视里面，也相当的方便，扩充性相当的好。4T C65 它的画面表现也相当的优异，它的解析度呢为 4K UHD， 更新频率为60赫兹，独家搭载 UVA 光配像技术面板，能够有效的提高面板的透光度，高达20%，彩度也更加精准，对比度也更高，又能达到更省电的一个效果，反应速度呢也是传统面板的2倍。那这块精美的面板呢，你在外面的其他产品是绝对买不到的，因为只有夏普它自己独有独占。而它清晰的动态画面也归功于夏普最新的 S4 Master Engine Pro 2 影像处理晶片，内建 4K New Up Converter 转换技术，能够提高影像的亮度以及它的颜色表现，还能将 2K 的讯号模拟成 4K 的画质，并同步进行色彩的修饰，提升对比度，让观影体验再升级。而且再搭配夏普自家的广色域技术，拥有优于 sRGB 124%的一个色彩显示范围。能够提高画面里面的色彩鲜明度，让画面中的一个对比、细节、颜色都能有更好的一个呈现，如同真实的逼真色彩。而且它有夏普自行研发的护眼低蓝光模式，
可以有效减低50%的短波蓝光。就像小朋友或家人长时间的观看电视，相对也比较不伤眼。当然啦，看太久电视也不好，适当的休息才是保护眼睛最好的方法。此外，它也内建 HDR10 的高动态解析技术，在观看 HDR 影片的时候呢，可以将影片的亮部跟暗部呈现一个相当丰富的一个层次感。此外，它也支援 Chromecast 以及手机画面的一个传输，只要下载极速投屏这类的程式到电视里面去，就能使用智慧型手机进行画面的同步呈现。再来是显示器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音效。4T-C65拥有左右各10瓦的一个喇叭输出，再配上 Dolby Audio 大师级音效技术，让你在观赏影片的时候会有如同小型电影院般的一个临场感，仿佛身临其境一般。如果你觉得20瓦的音效不够震撼的话，也可以透过各种方式来外接各种音响来使用。除了可以使用音源线来串接音响以外，也可以使用蓝牙连线。这样一来，就能跟具有蓝牙功能的喇叭来进行连线。这台 4T-C65还有一点是我个人相当喜欢的，就是它的遥控器部分。一般的遥控器呢，只能横躺着，躺久了被东西盖住，你就不知道它跑到哪边去了。那 4T-C65的遥控器呢，它是站立型的，非常的醒目，不怕找不到。另外呢，这支遥控器也支援语音命令的功能，只要按下语音键就能直接搜寻你想要找的关键字，也可以配合我们之前介绍的 TV Soga， 在使用上就能事半功倍。那常用的 Netflix YouTube 呢，也能通过遥控器上的快捷键来快速进入，省去切换的一个麻烦。看完以上介绍认真觉得夏普不愧是日本蝉联16年市占率的一个冠军，优异的色彩画面表现，身临其境的杜比音效，再加上65寸超大萤幕的一个规格与表现，配上2年保固，我个人认为它已经是65寸 LED 智慧显示器中的佼佼者。CP 值相当的高。如果你正打算为家中添购一台大尺寸电视，而且不想花太多预算，又不想屈就于低品质的话，Sharp 4T-C65 CJ1T 应该能满足你所有的需求。我是电脑王阿达，如果喜欢这张开箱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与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